欢迎来到堡垒之夜全新的第二章重置版战斗通行证。那么今天我们来详细的看一下这个战斗通行证的全部内容。那么因为现在服务器还是一个停机的状态，所以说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爆料视频。那么首先第一页，混沌特工一个载入界面，很帅，混沌特工，而且这个是女版的混沌特工啊。还有一个混沌警棍，可以的，还有这个黑色的特效啊，混沌枪皮，哇，很多老赛季的枪啊，上面沾着黑色的泥浆，OK， 混沌降落动作，然后一个煤气罐，里面装的都是豆油，兄弟们，哇！然后本赛季的第一款皮肤啊，混沌特工，哇，好帅这款皮肤，而且是白色的长发，哇，他这个白色的长发真的是点睛之笔啊。然后第二季混沌特工，这个是白色样式的。那么这个赛季因为它只有一个月的时间啊，所以说你升到70级你就可以领到所有的奖励了，这个其实还挺人性化的。混沌之翼，哇，白色的翅膀，还有一个红色眼睛的面具啊，哇，这个皮肤真的很帅啊，不管是这个白色样式还是这个黑色样式啊。一号球的台球杆，他这个台球杆应该手感不错啊，看起来有点像之前那个孙悟空的金箍棒，他那个手感。一号球的枪皮，No bro， 难道说一发全进？可以的，一个台球降落动作。一号球的皮肤啊，我记得他那个预告片里面好像是八号球啊，也有一号球，他应该也有八号球的皮肤吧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一页载入界面，然后一个大画王样式的吉他，一个照相机，非常可爱的照相机，一个大画王的稿子加一把剑，Oh no， 小萝莉兄弟们，他看似是一个减了肥的大画王，他实则是一个卧底斯凯，而且这个皮肤很可爱啊，应该有很多萝莉控非常喜欢。午夜照相机，一个气球的降落动作，非常的可爱。滑翔怪兽的一个表情啊，哇，这个好可爱啊，我真害怕他一脚把那个小动物给踩死啊。哦，紫色版的卧底斯凯啊，哇，这一页终于来了，兄弟们，点金猫他终于来了，天哪，没有人不爱喵打死。一个鱼骨的稿子，然后是一个金色微笑的枪皮，黑金的样式啊，点金猫太帅了，兄弟们，本赛季的终极皮肤。然后点金手的吉他，点金手的背饰，后面还背着一个金色的小老鼠，还有一个鼻环，我的天哪，哦，喵达斯来了，哇，太帅了，兄弟们，喵达斯，再看一眼好吧，他是点金手的衣服，然后配着肌肉喵那个强壮的身材，哇，OK， 我喜欢这个动作。点金鲨鱼，哇，这个也好帅啊！然后本赛季的终极皮肤啊，点金黑猫，穿着黑色的皮鞋，
然后腰间两把金色的手枪，太帅了。然后看一下本赛季的奖励皮肤啊，然后首先还是混沌特工啊，然后一个表情，然后一个一号球跟八号球在打保龄球的一个载入界面。 OK， 一号球的滑翔伞，混沌特工，哇，他这个头发有点像那个美杜莎的感觉，是不是？然后后面的奖励还没有解锁，我们来看一下本赛季的任务皮啊 ，TNT Tina， 一个爆炸枪皮，爆炸背饰 ，boom， 还有一个爆炸稿子，哇，这个稿子有点像上个赛季那个战争机器那个稿子，是不是有一点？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TNT Tina 的皮肤，兄弟你在干什么？ OK， 这个皮肤也很帅啊，然后腰间缠的都是手雷啊，还有他的乐高样式 TNT Tina， 加入界面表情，然后一个爆炸滑翔动作。哦，有一点得说兄弟们，就是堡垒之夜本赛季会做鞋子化妆品，就是我们现在可以在这个游戏里面去自定义这个鞋子的样式了，而且你可以在这个商城里面买到就是你喜欢的鞋子，比如说你买到什么耐克阿迪啊，然后你可以去自定义他们的样式。 OK， 那么以上就是本赛季战斗通行证的全部内容，那么也非常感谢大家收看，那么下期视频我们会带来新赛季全新的武器、全新的道具以及全新的玩法。那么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那么不要忘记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